鼓山蒙甲市越金就是这个盐水港，盐水港哦，你看这条水路一直到那个桥南老街那边，再到北地殿、北极先天上帝庙那边北边，值得禅寺的旁边哦，那边有越行的清水公园、越金公园、越金清水公园哦，越金港，就是它那个形成一个港，像月亮形、半月形的叫越金港。盐水港哦，这里清朝时代港口旁边的大庙巨坡庆，现在叫大众庙。前殿主要供奉雷虎大将，唐朝历史上唐朝时代的名将，对抗安史之乱的名将，雷万春名将，另外还有张信、徐远名将。